最近啊，在台湾出现了一个超人气的综艺团体，他们不只是风靡全台，而且老少咸宜，粉丝是不分男女老少。尤其啊，他们喜欢走入校园跟学生打成一片。他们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名字，叫做混账综艺团。啊，混账是骂人的话吗？不是哦，混账就是混合各种障碍所组成的感动组合。那么这个组合呢，他们不骂人，不作怪，他们心中有爱，而且突破身体的各种障碍。他们在各自的领域已经闯出各自的一片天。看混账的精彩演出，绝对让你感动一百。彰化县花坛国中来了一个特殊的表演团体，叫混账综艺团。混账就是混合各种不同账别的一个意思。到现在呢，其实混账又做了一个延伸，叫做混在一起更有保障。混账综艺团成立于2005年，是由资深广播人刘明在6年前组织成立。团员中有视障、听语障、肢体障碍、脊髓损伤，甚至是罕见疾病患者，他们个个身怀绝技，在不同的表演领域里都具备一身好功夫，几乎都曾经在国家音乐厅表演过。刘明把这一群肢体有爱、才艺人人爱的特殊艺人组织起来，终结了单打独斗的生活，带领他们一起走入学校、监狱跟残服机构，跟大家分享他们的生命态度、走过生命困境的经验。学生他很多的观念、很多的是非价值还在成型当中，所以我们觉得校园是我们未来演出会占最多比例的一个部分。那我自己也觉得有句话说得很好，就是如果你现在没有钱去盖学校的话，有一天你就会花更多的钱去盖监狱。有一次我们到一个学校去表演完之后，有一个学生过来跟我讲说他想跟我分享一下，后来我说好，结果呢他边说边掉眼泪，他说他经常翘家跟同学打架，之前他不认为是自己的错，后来看我们表演之后他才发觉说原来过去他犯了这么多错，可他都一直不敢去面对。那他觉得我们的演出给了他很大的反省跟鼓励，所以他居然跟我们讲说从今以后他要好好的开始好好读书。薯条绰号薯条，左手臂截肢，正在分享他的故事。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薯条。9岁那年，我跟着我的妈妈到她工作的地方去，然后隔壁的猪肉阿姨正在忙着帮客人绞猪肉，我看他们很忙，我想说我应该也可以来帮一下，于是我就问猪肉阿姨说，阿姨我可不可以帮你，阿姨说好啦，然后就过去了，然后我的手就靠近绞肉机，然后就哎呦假戏啊，哎不要这样叫啦。薯条说混账综艺团不只是带给观众快乐和自信，也让他能够顺利走出残障的幽谷。当我带我的孩子到了幼稚园的时候，其实当我面对小孩的问题的时候，其实我真的很害怕，不知道该如何去面对，我只知道要把手藏起来。对，当小孩很天真的问你说阿姨你的手是不是断掉的时候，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去反应。但是后来也是经由老师的协助才知道说其实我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教育。后来我就发现说阿姨的手借给机器人咯，阿姨的手因为小时候不乖给医生拿走了。脑性麻痹的程智贤在舞台上唱着无言花。我第一次穿两只袜子的时间是大概花了我一个钟头的时间。同学你看两只袜子一个钟头，
那不断的练习，不断的练习。现在大概只要五分钟之内就可以穿完。掌声鼓励加油！这首掌声响起，是程智贤生命中学会的第一首歌。轮椅国标舞舞者林秀霞说，舞台的演出让她找到自信，团员互相激励，让她看到了生命有很多种的可能。其实是我第一次看到智贤的时候，我在后台我看他演出的时候，我是那儿受不了，我就哭了，因为我看到那个生命，团员跟团员之间那个激励，我觉得可以让我们的演出更生动，就是说不是只是自己在感动人，而是其实跟伙伴之间的这个互动啊，我觉得也可以激励我们。混账综艺团的每个团员透过各种方式走出自己的生命，并且透过舞台表演让大家找回自己的生命价值。我去健行，走4个多小时，走12.5公里，走的全身是伤。我去潜水，也是当时特别的挑战。那我去抓蛇，我身上披了5条蛇。那我觉得这样一关一关的通过，让我自己开发出看到原来我可以。这一场别具特色的生命教育宣导是由救国团与凌华教育基金会共同举办，让所有现场的师生从头感动到尾。我相信这样的一个演出，观赏这样的演出，比上了很多的课堂上的课还有价值有意义。尤其我们这个学生啊，都是好手好脚哈，那能够看上我们这个身心障碍朋友这么杰出表现，能够带动自己更激发自己这种向上的这心情，我想这个是我们举办活动这样的一个意义啊。看完他们演出之后，我觉得其实他们比我们更厉害，因为他们可以突破自己的困难，然后认真的去学习他们所想要的，然后有勇气去突破他们所面对到的困难。表演结束，混账综艺团难得偷闲来到田尾公路花园参观，尽管他们行动不方便，甚至于眼睛也看不见，但是他们仍然可以在志工的协助下感受大自然的美丽与活力。我觉得我能够走出残障的阴霾，跟自卑感说再见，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乐观心，所以我自己有一句座右铭叫做乐观的人永远有路可走，悲观的人永远无处可去。也因为这样的一个观念，虽然我现在坐在轮椅上，可是很多人我跟他们讲说我已经去过了30个国家，他们都觉得不可置信。那每次回来的时候呢，周遭的亲朋好友就会问我一句话，他说很奇怪你手脚不方便你还能够爬照，我呢好手好脚，可是为什么我常常觉得我哪里也去不了。后来我就跟他讲说，原本我也以为行动是靠手脚，后来我才发觉说，原来真正的行动不单单只是靠手脚，更重要的是靠我们的这颗心。心中有爱，行动无碍。心有多开朗，世界就有多宽广。混账综艺团让我们看到生命其实有着无限的可能。珍惜生命，有你真好。我们要衷心感谢混账综艺团精彩的演出，他们啊突破困境，珍惜生命的精神，真的就是生命教育最好的典范，也非常值得我们学习。